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，非常感谢您的支持。我们在换季的时候经常容易感冒，很多人容易流鼻涕和咳嗽，每次咳嗽总是很久都不好，喉咙总有咳不完的痰，晚上咳得无法入睡。中医上讲，痰多生百病，痰在哪，哪就生病。比如说，痰在肺则咳，在肾则冷，在肠则泻。痰作为人体的一种病理性产物，也是一种致癌物质。很多疑难杂症的根源都在于痰。那么痰多又该怎么办呢？如果您舌苔厚腻，肢体困重，嗓子还总是感觉疼，那么今天就教你一个化痰润肺的好方法，可以化掉身上的痰液，起到润肺止咳的作用。首先我们来准备一个新鲜的梨。秋天的梨是最营养、水分最多，也是最甜的时候。梨在我们日常生活中也是很常见的一种水果，肉质细嫩香甜，有着丰富的营养和汁液。雪梨有解渴、润肺、止咳等等的作用。雪梨含有大量的水分，可以改善口渴，或者是运动过后我们再食用一些雪梨，都有很好的解渴作用。另外，雪梨中含有糖分，在一定程度上能够补充能量，缓解疲劳。雪梨有很好的祛痰止咳的作用，对于咽喉有养护的作用，对于肺热或者是肺燥所致的咳嗽、咽干、口渴等症状都有一定的缓解作用。我们先来准备小半个的雪梨，把皮削除，再切成小块。经常吃一些雪梨能够起到清热润肺的作用，能够帮助降低体内的虚火，缓解因为上火导致的喉咙干痛、头痛、头晕等现象。用雪梨加一些冰糖煮水喝的话，能够有生津润肺、清热化痰的作用。它可以治疗干咳、口渴、便秘等等的现象。煮熟后的雪梨还可以预防风湿和关节炎，可以消除我们体内的有害物质，能够达到防癌抗癌的作用。而且雪梨的水分非常丰富，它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能够起到美白皮肤，并且丰富的汁水和润肺的特性，能够去除干燥，可以促进排便，使面部红润。雪梨中含有丰富的果糖，容易被人体吸收，可以提供能量，使人体精力充沛。雪梨去皮去芯后切成像这样的小块就可以啦。接下来再准备1小朵的银耳。银耳味甘，性淡平，归心、肺、胃、肾经，具有滋阴润肺、养胃生津、止血等等的功效。它主要对于肺燥、干咳、肺热、咳嗽、痰中带血或者是无痰、肺胃阴虚所致的虚热口渴、咽喉干燥、便秘、妇女月经不调、阴虚、津亏等等，都有非常好的作用。对于经常干咳、痰中带血或者是无痰以及咽燥、口渴等患者来说，特别有特效。适当的吃一些银耳，起到一定的润肺止咳的作用。与枸杞、冰糖一起煮水喝的话，效果会更佳。银耳我们需要提前泡发15分钟，然后清洗干净，用剪刀把它剪得小块一些。接下来再来准备10克左右的百合。百合有很好的润肺止咳的效果，它可以用来改善各种呼吸道系统疾病，如慢性阻塞性肺病、肺部感染以及支气管扩张等患者的痰液症状，增强机体的咳嗽反射，从而有更好的将呼吸道内的痰液散开。百合还可以很好的宁心安神，
它可以通过调节人体的情绪变化，使得人处于愉悦的状态，来辅助调节生物钟，适用于各种睡眠不佳的老人和妇女。睡前吃上一些百合汤，就能够很好的促进睡眠。从中医的食疗角度上讲，百合入肺经，对于肺阴虚所导致的燥热咳嗽、咳痰、咳血、支气管扩张、咳喘，都可以适当的去食用一些百合，可以通过润肺作用达到明显的止咳、止痰、止血和止喘的功效。接下来准备一口砂锅，把银耳、雪梨、百合先倒入锅中，再加入一小块的冰糖。冰糖也有润肺止咳、入脾肺二经，有润肺止咳的功效，可以用来配伍不同的食材，具有治疗痰中带血的作用。冰糖味甘性平，有益气和胃的效果，所以我们在咳嗽的时候吃上一些冰糖也能够缓解。加入清水，盖上盖子，先用大火煮开，转小火煮上30分钟。趁着这个时间，我们再来准备5克的枸杞。咳嗽的时候喝一些枸杞泡水，有润肺止咳、养肝明目、益精养血的作用。枸杞入肺经，枸杞泡水通常有润肺止咳的作用，可以提高呼吸道的抗病能力，对于咳嗽、消渴等症状都有很好的辅助治疗作用。枸杞水还有养肝明目的作用，因为枸杞中含有大量的胡萝卜素，而胡萝卜素可以在人体内转化为维生素 A， 可以防止视力减退，还能够增强机体的免疫能力。枸杞用清水清洗干净，放一旁备用。30分钟之后，我们打开盖子，再把清洗干净的枸杞加进来，继续焖上5分钟左右。枸杞一定要在最后面加入，太早加入会流失它的营养物质。5分钟后搅拌搅拌，就可以装入碗中开喝啦。这样一道非常好喝的银耳雪梨汤就煮好啦。特别是在这个秋冬季节，天气干燥，容易感冒咳嗽，我们可以多煮这道汤来喝，不仅可以理气健脾，还可以燥湿化痰。加入了枸杞，可以养肝滋阴润肺，尤其是嗓子干燥、喉咙疼痛多痰，隔三差五的煮来喝，有很好的滋润喉咙、滋润肺部、补充水分，起到生津润燥、清热化痰的作用。喜欢的朋友就收藏起来试试吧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